大家好，我们是 TF 家族，出生和你一点。我是说随时都可以聚在一起。是的，对，帅的一代，就是肯定有得有失嘛。我们这儿有活力比较低，是的，好看就行。我们表演我们的，是我们背刺谁了？背刺是吗？我们也有也要上班的吗？我们这一觉醒来是胳膊少了一个，大部分是。小猪打个板。三二一，跟镜头打个招呼吧。哦，现在还没有一个团体的，就是说三二一，哈喽大家，我们是 TF 家族。不是说啥呀，我们是哪一家的呀？我们是哪一家的？是 TF 家族的TF 家族，TF 家族三代登陆计划。好，大家好，我们是 TF 家族三代登陆计划。对，然后因为刚才大家很热闹，然后可能会第一个问题就是会比较丧，就是你们是否会担心这是最后一次12个人的合体采访？不会担心吗？一点都不丧，说这什么丧的问题？啊、是我没有丧的问题，但我们很就是欢乐的，真的不了。其实未来很长嘛，只要我们想，随时都可以聚在一起。是的，对。你们如何看待外界说三代是最废的一代？这个要重点回答一下，就是少于200字都不行那种啊，就是最好500字到800字。哦，题材不限，文体不限。我说吧，我是觉得先认可吧，就是因为确实有很多需要加强或者是改进的地方，以后会争取更多的机会证明我们自己吧。对。时间会证明。对呀，你们对这个称号是认可还是不认可？我觉得是这个东西也不能说是一接不接受吧，我觉得算是一种警告，是算是一种就是要我们自己时刻保持的就是那种危机感，就是也不能说那假如说他给我们说啊，我们是最强的一代，那又能是什么呢？就是这只是一个就是。称号啊，都说是称号了，它也不代表是别人赋予你的称号，也不是你自己给自己定的，所以我觉得我们在我们自己心里还是它只是一个那种相当于警戒我们的一个东西吧。就是有时候会就是告诫我们自己有时候确实该提升，但是呢也不是说它一个定义，而且它是别人赋予你的定义，就把你定义死了。那你们在网上冲浪看到这样说法的时候会难过？我不冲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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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冲到这一天。那如果说就是你们希望说三代是最神的一代，你们会希望最后面是哪个词？最帅的一代，太帅了。还有其他的深度的答案？最真实的一代，对，最开心的一代，最团结的一代，最快乐的一代，最热血的一代，最热血的一代，最少年的一代。那如果就是用一个词来形容你们之间的关系，你们认为会是什么？家人，好，朋友，等于是竞争对手吧。那你们觉得就是比起同期其他的男团，三代的优势是什么？练习时长绝对是优势。好，人多。对，这个练习时长是最长的有多久？9年。那等于是你人生的一半的时间都在差不多从小学到高考结束。对，从小学四年级到高考结束，可能高考开始的第一个学期。哎，那你会觉得说这段时间都在练习，可能会缺乏同龄孩子的，比如说玩的时间，或者说，因为那生活很充实，对，在公司很开心，对，很开心。你们觉得最宝贵的会是什么？我们彼此。那你们就有没有可能共同共享的一些比较宝贵的普通的孩子没有的一些经历？就比如说我们前几天吧，就是二公舞台，就是可能一公舞台排练的时候，就是大家一起凌晨4点和5点才下班。这应该放在就是正常的同龄人里面，应该就是会很少，就是会大家一起去为了这个一件事情去完成它，然后可能所有人都到凌晨4、5点。我觉得可能有，但是应该是极少的。那你们觉得这些东西会给你们人生带来哪些？就比如说当你们老了再回顾这些年的这个训练的计划。可能这是老的原因，可能老的快，消耗快点，思考一下身体健康。那你们比起其他男团来讲会有什么劣势吗？训练时间长，就是可能是会变成一种就是别人可能比如说调侃我们的一种，就可能说啊，我们每个人训练都很长，但是实际他们给我们定义是最差的一个，可能就是会被别人就是说，因为你
毕竟有这么长这么长时间，你也积累了很多，就是比如说我们的粉丝吧，可能就是也有人喜欢你，也有很多人，也有很多人不喜欢你。你们其实是从小就生活在一个被粉丝的很密集的关注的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其实可能没有办法像同龄的孩子那么肆意。你会觉得这些给你们带来了哪些遗憾吗？或者是其他的感受？还好吧，就是肯定有得有失嘛。某种意义上来说，失去的东西都差不多，并不代表哪一方面重，哪一方面轻。因为外界其实都评价大家是属于就是三代，可能是比较活的一代啊，包括还有很多的这个称号乱，是不是？大家好，刘哲。要背刺吗？啊，我认识个好词，背刺又是个不好词，那这两个词怎么连在一起？不是，我背刺谁了？背刺是吗？这不是。就是说大家可能会说话比较的活跃，比较会表达自己真实的想法。哦，我们是新时代的新青年。好像我还听说过，就是说你们是很癫的一代。嗯，哪个癫？你感觉到了吗？癫儿。癫儿，疯癫的癫。啊。老师，我们这有活力，不叫癫。啊，是的。活力四射，活力四射，这叫少年时的活力了。对。啊。哇，怎么去把握这个活人感和偶像之间的尺度？有时候感觉还是没有能把握的太准确，所以我们还是在大家一起还在探索当中，探索这个尺度，努力把握。未来可能你们要面对各种各样的舆论，然后会担心说可能失去这个活人感。我觉得不会吧，我不会失去。你们的想法不能让我们来定，但是我们的想法也不能让他们来定。那我觉得不会，对，那只是他的想法。那你们怎么看待跟粉丝之间的关系？我觉得就是互相成就吧，他给了我们现在我们拥有的这些，然后我们一直在回馈他。嗯，你是希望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去？就是现在我们做的这些舞台，舞台就是表现好每次舞台。那你们会在意就是粉丝给你们的一些评价吗？嗯，也会吸收一些大家的评价，然后变得更好。他们在你们的生活当中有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就是可能就是每次线下舞台的时候，可能大家就是看现场的观众，也能知道是谁是谁，可能谁是有自己的观众粉丝吧。可能就是存在意义是为了那一刻，比如说自己在台上就是演出的时候，就能看到是自己喜欢的粉丝来观看自己，像这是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就是一种情感或者是情绪，价值的一种互相传递。可能对于粉丝来说，就是他们看自己的喜欢的偶像在台上。这也是可能他们为数不多能给近距离直接我看接触的机会，主要这就是也是彼此珍惜的这么一种感觉。那你们希望就是你们在粉丝心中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形象？是一个偶像，还是说因为你们毕竟是活人男团？没有吧，希望能给一些人带来力量。那你们怎么看待就是怎么去处理说比如说私生饭？私生的困扰也困扰我很多年了，也不是顾客盯着我，虽然我们也感觉很难受，但是呢，我们也只能做好自己几件事情吧。那你们怎么看待可能对那人气上的一个差距？就当没有呗。对，你们会做到完全可能不在意这些。我们不在意，不在意，不在意，彼此关系不同。那因为这次可能你们也会有这东西上也会有这个排名嘛，你们会怎么去看待这些频繁的排名？看到的人好看就行，我们表演我们的，我们只是把舞台做好而已。出道也不能影响我们之间的关系。是一码事归一码事吧。要说平时我们自己私下交流，我们也根本就不会谈，不会说这些事情。对啊。那如果说可能自己的人气有差距的话，会对你们产生焦虑吗？不会。你们是怎么跟老板相处的，费总？就是可能有时候会员的时候，然后他会把我们聚集一起，然后平常也会就是提醒我们一些什么注意事项。那在你们心中，就是飞总是什么样的存在？可能在小时候，只是觉得老板是一个就是权力更大的老师吧。比如说，你们有一些成长上的烦恼，会跟他倾诉吗？不会跟兄弟们倾诉。那你们当中谁是那种就是情感什么大师？情感大师。身边有谁就找谁。对，身边。如果跟老板之间的意见产生分歧了，怎么办？尊重老板，这就上天了。对。老板考虑的肯定会比我们多。不是说你们是最活人的一代吗？活人也有也要上班的吗？那我可能会直言进谏。这是怎么样的直言方法？就是面对面谈呗。那就是接纳你的意见次数多吗？好问题。他是老板。啊。对。所以就是不多是吧？基本没有吧。那一直支持你直言进谏的动力是什么？因
因为我是活人，因为他是少年。你现在有个词叫那个零零后整顿职场，你们有整顿过职场？不敢。我们是零五后，对，我们是零五后，零五后不整顿职场。零五后不，零五后是交给零零后就行了。零五后还没走上过职场。啊，是吗？那零五后应该是对待职场是个什么样的态度？尊重。那你们认为你们最有团魂的时刻是哪一刻？每一刻。包括现在，对对对，过去、现在、未来，我们一起决定去打篮球的时候。哇！那我们打开那个门的时候，那我打开第二个九五二那个右边那扇门的时候，我跟超哥说，我必须要下去今天，就是那天录了那什么，长大。今天必须要去做这件事，今天必须得把这事办了。他就打了三十分钟。什么时候是现在的这12个人正式的聚在一起？前几天，本来是13个，哦，是13个。对，哦，本来是十三个，不知道为什么就莫名其妙少了一个，我真的是服了。我这一觉醒来是胳膊少了，我都不想多说。一觉醒来，我就会练习回去一下午走去那个宿舍，就看见他背了个包就走出去了。他没跟你们告别吗？告别了，就告别了一下。之前我们发现桌子上歌词儿，歌词是5张，是4个，然后结果人到3个。为啥呀？你为啥？不为啥？不为啥？你也不为啥，你都不知道。不为啥？想出去，想出去，加息。那从13个人变成12个人，对你们有什么影响吗？没什么影响，我们还常联系。对，天天还发微信。会想他吗？我室友是吗？会的。最后一个问题是，你们认为偶像最重要的素质是什么？这个可以大家一人给一个答案。热爱吧，我觉得是之一。那你要说最重要的素质，应该是克制，包括就是言语上啊，或者是一些行为上的，就是可能就是不会像正常人或者普通人一样，就是那么就是自由，他可能会面临更多的就是很多双眼睛会盯着，去勇敢的表达，像粉丝朋友们还有观众朋友们。展现出自己最好的一面，我就不是表达，就展现呗，展现出自己最好的一面。有礼貌，有身体素质很重要，能承受高强度工作。你们现在的强度，你们觉得已经到达极限了吗？还好啊，你的要有清晰的头脑，当发生一些事情的时候，有一个清晰的头脑可以做出合理并且最优的判断。我认为，那熬夜怎么样去保持清晰的头脑？一是咖啡，二是热爱。我觉得青年要有担当，担当指的是指所有都应该担当，健硕的肌肉。你会觉得粉丝会喜欢你拥有健硕的肌肉吗？你有一些，我是肉，那是排骨，就是外形上更好看。然后这个跳舞要有力度，然后不要说自己的梦想呀。所以说，你离这个其实还是有一定距离的，是吗？是吧？微微的距离，这么说吧，人越缺什么越想证明啊。那你们认为12人当中谁身材最好？肯定自行啊，大部分是。攒一个，可以吗？攒一个，对，我觉得。朱日新这个答案是大家都同意吗？同意，必须同意，所有人同意。他大部分是什么？托福啥？不管是说，一定不是所有人，他也迷糊，但有所容。那我来一个迟钝的头脑。跟左航那个答案完全相反。就是因为你要我做完事儿嘛，我马上做完了。为什么？因为没反应过来。工具人先天生体。用现在那个流行的词叫钝感力。好的价值观和正确的三观，做人的基本准则和道德的底线嘛。我觉得是这样，就是你有个良好的三观去看这个世界。这应该是每个人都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选择。心态要好。这个心态指的是压力。你们觉得现在就是压力最大的是什么？参加周末日。就是这个身体上的压力还是精神上的？双重压力。哇，那真是双重啊！三重。还有哪一种？还有不可抗力。对，不可抗力。那你们有什么解压的方式？咖啡，早上一杯没事。我希望这采访发出去之后，你们能接到一个咖啡的代言。哇。咖啡，感觉这两年包括未来可能几年的咖啡已经喝完了。缺一个广告位，哎，那你们都喝什么？喝美式还是？早上美式，中午拿铁。美式是工作，拿铁是生活。感觉每个口味
这几天都已经喝了。状态是深夜拿铁，并且已经在暗示了。这个还不够明显吗？是深夜拿铁。我想到明星，我要说用最不是是玫瑰拿茉莉花香拿铁，大福茉莉花香拿铁，必须小换小换，先品玫瑰，玫瑰拿铁。那除了咖啡之外，还有其他的就是缓解压力的方式吗？点咖啡，是我们生活中一个环节。那我们下一个。有一颗跳动的心脏，就是你人活着，你连心脏都不跳了，你怎么和它活着？也有一颗跳动心脏能支持你去做任何事情。这是生理层面上的，还是说会有这个更拔高一点的意义？可以把它更拔高，对吧？得有一个跳动的心脏，才能去。支持你创造美好的未来。嗯，不忘初心吧。你们觉得你们的初心是什么？我们是初，对，我们是出生的逆敌，出生的出生的逆敌，我们是你们是逆敌，是出生。那你们对出生这个词儿怎么看？我刚出生的，出生是刚刚出生，还是想当弟弟？相比出生的刚，不是刚出生的逆蝶。啊，这个逆蝶是什么意思？就逆就是逆行的蝴蝶，逆向生长的蝴蝶，逆向生长。是为什么它是逆向生长的蝴蝶？就是逆因为我们逆了9981难，对，生于火焰，我们不顾一切，不顾一切，蝴蝶效应。不知道那个齿轮怎么来的？齿轮转动，齿轮当齿轮开始转动，齿轮一个蝴蝶出生了，一个逆蝶出生了。就想知道"出生"这个词是你们想的吗？还是不是？是吧？不是啊，我们根本不知道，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这样，我们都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就出生了，突然就成出生了，对，就是突然就出生了，一过来一我们刚，我们也不知道，一听别人说就刚出生，一觉起来变成出生了。所以刚才我们就是说，模样有其实进行就是作为出生就是出，这说啥呀？就是有一个本初的心去迎接着生命哦，出生。那你们听到"出生"这个词的时候，你们第一反应是？不如老邓。嗯。老邓挺好的，挺亲切。老邓就是其实听多了就听亲切了。对，我觉得老邓很亲切。这个名字有点新颖，挺接地气的。老邓其实。那你们希望粉丝叫你们老邓吗？那还是叫老邓吧。老邓吧，别叫出，不要叫出生了。出生的老邓。刚出生的老邓，那你们不会觉得你们公演的时候大家会叫老邓很奇怪？出生更奇怪，出生更奇怪呀、啊！大家一直喊出生出生，大家好，我是天元家族出生的逆蝶，我是出生的鱼，逆蝶真好，我是出生，大家好，我们是逆蝶。就是大家有没有什么想要跟就是粉丝讲的话？谢谢观看。感谢你们的支持，感谢大家支持，一定要来看这个登陆日，非常精彩，对，特别精彩，欢迎大家收看登陆日。